你好，法语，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4月6号，周二啊。Alors, mardi le 6 avril 2021. Alors, aujourd'hui, le chant qu'on a écouté, c'est À toi la gloire. 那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啊，我们到了《使徒行传》的第6章，在圣经的新约里面。Donc, on est dans la Bible, Nouveau Testament, les Actes des Apôtres, chapitre 6. 今天我们会看整个第6章啊，那就是第1节一直到第15节啊 ，verset 1 au verset 15啊，那我们就先来读一下。À cette époque-là, alors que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it, les hellénistes murmurèrent contre les Hébreux, parce que leurs veuves étaient négligées lors des distributions quotidiennes. Les 12 convoquèrent l'ensemble des disciples et dirent « Il ne convient pas que nous délaissons la parole de Dieu pour servir aux tables. » C'est pourquoi, frères et sœurs, choisissez parmi vous 7 hommes et de qui l'on rende un bon témoignage rempli d'Esprit Saint et de sagesse, et nous les chargerons de ce travail. Quant à nous, nous continuerons à nous consacrer à la prière et au ministère de la parole. Cette proposition plut à toute l'assemblée. Ils choisirent Étienne, un homme plein de foi et d'Esprit Saint, Philippe, Procore, Nicanor, Simon, Parménas et Nicolas, un autre juif d'Antioche converti. Ils les présentèrent aux apôtres et ils posèrent les mains sur eux en priant. La parole de Dieu se propageait de plus en plus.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it beaucoup à Jérusalem et une grande foule de prêtres obéissait à la foi. 好的，那我们就看了这个第6章的第一部分啊，下一部分的话，我们等读到那儿了，我们再来看啊。那前面的7节，我们一节一节的可以来看一下。好，稍等，这个怎么了？好，那第一个 à cette époque-là 讲的是那个时期啊，在那个时候的意思啊，什么时候呢？他之后就会讲 alors que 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it 啊，就是说这些信耶稣的人啊，信耶稣的这个徒弟，当时是被称为这个跟随耶稣的徒弟们的这个数越来越增添。当时实际上还没有基督徒这个名字啊，因为基督实际上是来自于希腊语的。那对于犹太人信主的人，他们是称耶稣为弥赛亚啊，称他为受膏者，称他为这个救主啊，也是这个旧约里面所预言的那一位啊。当时并没有基督这个名啊 ，Christo 这个是当时是没有的，所以当时他们是称耶稣为弥赛亚啊，弥赛亚。那个具体这个当时的基督徒怎么被称呼啊？反而圣经里面用的这个单词是 disciple， 就是徒弟的意思啊。那谁的徒弟呢？就是耶稣的徒弟啊，或者是弥赛亚的徒弟。Le nombre des disciples augmentait 啊，讲说这个徒弟们的数字啊越来越增添。Les hellénistes murmurèrent contre les Hébreux 啊，那当中呢有这个讲希腊语的啊，也有讲这个希伯来语的啊。说是希伯来语，实际上是这个阿拉米语，等于算是希伯来语的一个方言。那这个他们这边的这些 Hellenist 和 Hébreux 实际上都是犹太人啊，只不过是讲的语言不同。就像我们华人，有的是讲法语的，对吧？有的是讲英语的，有的是只会讲汉语的，有的是讲广东话的等等啊。当时的犹太人也有这种情况。Hellenist 讲的就是说讲希腊语的犹太人啊，这个就是实际上它就有点像我们今天的说 Anglophone 或者是 Francophone 啊，那这他们是 Hellenist， 就是讲希腊语的。murmurer 啊，就是小声说话，在这个上下文里面就是背后啊低声议论这个意思。contre les Hébreux 啊，那这个是针对谁呢？针对那些讲阿拉米语的，针对那些讲希伯来语的这个犹太人，在教会里面，这两拨人都是在教会里面的人，只不过有不同的语言、不同的文化背景，可能来自于不同的地方。Parce que leurs veuves étaient négligées lors des distributions quotidiennes 啊，那为什么呢？这边就讲了，是因为他们的寡妇啊，就是这些讲希腊语里面的人呢，有一些是寡妇 étaient négligées 啊，就是没有被很好的啊这个照顾到。négligé 这个
里面的意思呢，就是有点是被遗忘啦，或者是没有这个照顾到非常周到的意思啊。Lors des distributions quotidiennes 啊，在这个每天分发物品、分发食物的这个事件上面啊，因为当时在耶路撒冷呢，有来自不同地方的犹太人去那边啊敬拜，然后他们里面有很多人信了耶稣之后是在一起住啊，一起吃，因为很多人比如说像这些 Hellenist 可能他们的房子并不在耶路撒冷啊，房子可能在这个欧洲，所以说他们在这个耶路撒冷的时候呢是住在这个其他人的家里啊，所以说整个有一个非常庞大的一个体系啊，然后很多人是一起吃饭也一起这个住宿，并且呢那很多人是这个不是自己带的口粮啊，是别人分发给他的。Les 12 convoquèrent l'ensemble des disciples et dirent, il ne convient pas que nous délaissions la parole de Dieu pour servir aux tables 啊，那这边就是又确切告诉我们是因为 servir aux tables 啊，就是饭桌上分发食品的事情造成的这个矛盾啊。那肯定我们知道从这个欧洲地区过来的这些人在耶路撒冷的亲戚是更少的，可能可住的地方然后他们带的口粮可能是更少啊，所以说他们更要指望着别人分发给他们，也是为什么他们就是有一些意见嘛。所以说 les 12这12个使徒啊，怎么样呢 ？convoquer l'ensemble des disciples 啊，召集所有的当时的跟随耶稣的这些人们啊，这些徒弟们啊，这边是 convoquer 的变位 ，convoquer 是召集的意思 ，l'ensemble 啊，整体的 des disciples 啊，也就是说这个 l'ensemble 也有这个所有的意思啊，这些耶稣的徒弟们。Et dire, il ne convient pas que nous délaissions la parole de Dieu pour servir aux tables 啊，那这些使徒们啊，这12使徒就是说，对于我们来说啊，这个如果我们不这个把神的话语放在第一位，反而去这个管分发食品的事儿，这个是不合适的啊。所以说这边用的是 convenir 这个动词 ，convenir 就是有这个适合呀、适宜啊这个意思。那 ne convient pas 就是不适宜。nous délaissons la parole de Dieu 啊，就是我们这12使徒呢，把这个神的话语放一边啊 ，délaisser 是这边的变位，然后去干嘛呢 ？pour servir aux tables 啊，然后就是为了去这个桌子上啊来那个服侍众人，所以他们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这个去桌子上服侍众人，反而没有时间去这个讲神的道，这个是不合适的，不合宜的。C'est pourquoi, frères et sœurs, choisissez parmi vous 7 hommes de qui l'on rende un bon témoignage, remplis d'Esprit Saint et de sagesse, et nous les chargerons de ce travail. C'est pourquoi 就是说，这就是为什么 frères et sœurs 弟兄姐妹们。这个里面就包括了可能是这些有一些需求的这样的寡妇们啊。choisissez parmi vous 就是说你们在你们当中选择 choisir 的变位选择 parmi 在你们中间是 parmi vous 在你们中间 sept hommes 7个男人de qui l'on rende un bon témoignage 就是这些人呢，就是我们要选这7个人都是大家都说好的那些人那个这边是 rendre bon témoignage 的变位那这个 rendre bon témoignage 就是说为一个人做一个很好的这样的证明就我证实这个人非常不错大家都说好 rempli d'esprit saint 那这些人呢是需要是被圣灵充满的 et de sagesse 也大有智慧被这个智慧所充满的甚至是可以说从圣灵来的智慧充满的 et nous les chargerons de ce travail 那我们呢就把这个工作交给这7个人交给这些人什么工作呢？当然就是分发这个物品比较教会里面一些比较世俗的这些行政方面的工作当然这些人也被要求是必须要有这个从圣灵而来的智慧并且是被圣灵充满的。虽然他们管的是教会的俗事，但是教会里面无论是什么事都是这个与这个上帝相关的Quant à nous, nous continuerons à nous consacrer à la prière et au ministère de la parole 那 quant à nous 就是那对于我们来说这里我们讲的是那个12使徒 nous continuerons à nous consacrer 就是我们要继续集中精力在什么上呢 à la prière 祷告et au ministère de la parole 还有这个传福音的事工ministère 今天我们有很多这个政府的部门叫 ministère 但是当时呢讲的是这个事工今天在教会里面我们讲 ministère 也是讲一个事工de la parole 就是话语当然是讲福音的这个事工在这边
所以十二使徒等于是他们又建立了一个神职啊，就是一个这个教会里面的职权啊，实际上就是后来成为的这个执事啊。那12使徒当时呢是算作像长老啊，或者是传道人啊，prédicateur 啊，就是传道人的意思，或者是长老，就是我们今天是用 ancien 这个词儿，那这个执事后来的那个词儿在法语里面叫 diacre。那后来也有很多这个当福音传到了整个欧洲啊，尤其是希腊地区、罗马地区的时候，执事呢也慢慢开始有女人啊。现在我们看见最初的是7个男人啊，最初的那个可以算是12个长老呢，就是12使徒啊。那最初的7个执事啊，就是我们一会儿会看见的这些人。Ces propositions plut à toute l'assemblée. Ils choisirent Étienne, un homme plein de foi et d'Esprit Saint. Cette proposition 这个提议 plus 是 plaire 的变位 plaire 就是使人开心啊。当然我们平时会觉得 ça me fait plaisir 就是这个 plaire 的名词啊，这个名词的动词形式叫 plaire， 在这是它的变位啊。toute l'assemblée 啊，使得整个这个教会里的人都非常的高兴啊。当时的教会不叫 église， 当时的教会是叫 assemblée， 因为是犹太人的传统啊。那最初的这个跟随耶稣的人都是犹太人啊，慢慢开始有这个其他地方的人。当然一会儿我们也会看到，cette proposition plut à toute l'assemblée 啊，这个建议使得整个教会都非常开心啊，因为第一，这个使徒们啊，他们也不用就是分心去管这些事儿；第二，也会有专人来管这些事儿啊，那肯定是管的就更好了。Il choisir Étienne 呢啊，那他们就选择了Étienne啊，有一个男士他叫Étienne，他被选择当这个执事。Un homme plein de foi et d'Esprit Saint 啊，他是一个充满了信心和圣灵的这样的一个人啊。Un homme 一个男人 plein de foi 啊，就是有非常多的这个信心啊，对神的这个信啊，对耶稣的这个信啊。et d'Esprit Saint 还有这个被圣灵是充满的。Philip 啊，那当然我们是说是选那个7位啊，那打头的是Étienne的，之后还有其他6位啊。Philip 是一位，Prochore 是另外一位 ，Nicanor 又一位。Simon 啊，这还是另外一位 ，Barnabas Barmenas 啊，这是另外一个 A Nicolas 当然可能当时他名叫 Nicolas， 但是法语里面这个 Nicolas 比较常见啊，就是发音叫 Nicolas。No juif d'Antioche converti 啊，那这个7个人里面只有最后一位 Nicolas 他不是犹太人啊，其他人都是犹太人。因为实际上最初的这些跟随耶稣的犹太人都认为耶稣就是犹太正统啊，等于是他就是所有的犹太的教的这个先知啊，包括这个先父亚伯拉罕得到神的这个应许说要来的那一位啊，就是这个救主，通过他全世界要得救啊，这一位。所以当时的这些信耶稣的人不认为自己不是犹太教徒。啊，他们反而认为自己是最正统的犹太教徒啊，所以说当时犹太人的这个宗教里面有不同的门派，以前我们就看过法利赛人，看过赛都该人啊，那现在还有这个弥赛亚一派的啊，就是这个耶稣这一派的人啊，他们都认为自己是最好的这个犹太教的人。当然这个撒都该人实际上他们就很世俗了啊，他们当时能掌权也是因为罗马帝国控制了整个犹太地区啊，他们是希望这些更看重世俗的、看重这个权力、金钱的这些人在这个犹太人的这个当中掌权。实际上这个现在世界还有很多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所以说使徒行传很有意思，对我们今天也有很多这个教导。ils les présentèrent aux apôtres et ils posèrent les mains sur eux en priant 啊。那议了这第一个议了，他们是讲的啊，这个会员们、会众们啊，是这个 toute l'assemblée 里面的人啊。les présentèrent 这的 les 是代词，讲的是那7位被选上的人。présentèrent aux apôtres 啊，那这个会众呢就把这7个人介绍给使徒们啊 ，apôtres 特指那12使徒。présenter 的变位在这边啊 ，présenter 意思就是说介绍或者是让他们在这个使徒的面前站好啊。ils posèrent les mains sur eux en priant 啊，那这边的义了就不一样了，这边的义了讲的是12使徒，他们怎么样呢？他们按手啊，在这7位身上 poser les mains 啊，这边是 poser 的变位 ，poser les mains 就是按手，把手放在什么上面的意思。sur eux 啊，在他们身上按手 en priant 啊，为什么呢？是给他们祷告啊，为这7位来祷告啊。刚才我们看见 no juif 啊，讲的是这个尼古拉这个人，不是说所有人啊，其他的这个6位都是犹太人，只有尼古拉是 no juif 不是犹太人。
啊，它来自哪儿？它来自于 Antioch。Antioch 在当时是一个希腊文化的地方啊，那今天是已经被归为土耳其的境内了。当时是罗马帝国的这个希腊文化的一个地区。converti 啊 ，converti 的意思就是说他不再相信啊，就是希腊地区的那种多神教啊，反而是信仰了耶和华啊。这个 converti 讲的是他改变了信仰的意思。所以尼古拉他当时是一个这个可以算是希腊人啊，他就不是民族，就不是犹太人啊，宗教以前也不是犹太教，但他这个改变了自己信仰，现在是信仰这个上帝。La parole de Dieu se propageait de plus en plus 啊，那神的话语呢就继续的扩张啊，继续的传播啊。propager 有这个扩张、传播的意思。当然这边加了这么一句话，肯定是要印证上面这种分工更利于教会的发展啊。La parole de Dieu 神的话语 se propageait de plus en plus，de plus en plus 越来越多。Le nombre de disciples augmentait beaucoup。那这个信耶稣的这些徒弟们的数目啊，又更多的增长啊，更多的增长了很多。augmente 是 augmente 的变位啊，增长 beaucoup 很多。Jérusalem 啊，在这个耶路撒冷，当时就我们现在文章所看见的那个时候那个时代，主要还是在耶路撒冷啊，有这个比较大的信耶稣的这些人的这个聚集区啊，因为我们知道这个12使徒最早传福音的地方在耶路撒冷。Une grande foule de prêtres obéissait à la foi 啊，那还有很多的这个祭司也顺从了这个信啊，也信了耶稣这个意思啊。那这边的那个祭司讲的肯定就是犹太教的祭司啊，就像我们刚才说的，最早的跟随耶稣的人都认为自己是犹太教的正统啊，是犹太教的一个教派。那很多的这个犹太教的祭司呢，也认为啊，他们做的见证啊，还有耶稣复活呀，以及圣灵的带领啊，包括之前发生很多神迹，确实证明了耶稣就是弥赛亚啊，所以他们也是相信了耶稣的。所以 une grande foule 一大群的啊 des prêtres 就是那些祭司神职人员。这个犹太教的神职人员啊，实际上 prêtre 在法语里面的本意是祷告者啊，所以说就是说这种神职，但是中文翻译成祭司也不是没有意义的，是因为当时的这些犹太人的神职人员很多啊，这个心思没有更多的放在祷告上面，反而是放在了这个祭祀上面，因为祭祀实际上是产生一些金钱利益的。之前我们如果是看过约翰福音或者是路加福音的朋友们会看见是说，耶稣曾经啊就从圣殿里面赶出那些卖祭祀用的这个动物的人啊，然后对他们说，我父的家应该是用于祷告用的啊，所以说这些神职人员本来也应该是用为祷告的。但是后来却更多的是讲的这个祭祀的事啊，所以中文直接给他们翻译成这个祭司了。obéissait à la foi 啊，就是他们也顺从了 obéir 的变位 à la foi 啊，这的 foi 讲的是这个英语里的 faith 啊，就是这个信啊，这个当然是对耶稣的信，在这个上下文里面。当然这一点上就不开心的肯定就是有很多人啊，就是包括这个犹太教的其他一些教派的人啊，包括这个尤其我们讲到是赛都该人啊，这赛都该派的这些在犹太教当时是掌权的这些人。好，那我们来继续往下看啊，这是我们就到了这个第6章的第2段，我们先把它整个读一下。Étienne, plein de foi et de puissance, accomplissait des prodiges et de grands signes miraculeux parmi le peuple. Quelques membres de la synagogue, appelée synagogue des affranchis, des Cyréniens, des Alexandrins et des Juifs de Cilicie et d'Asie se mirent à discuter avec lui. Mais ils ne pouvaient pas résister à la sagesse et à l'esprit qui inspirait ses paroles. Alors ils soudoyèrent des hommes qui dirent « Nous l'avons entendu proférer des paroles blasphématoires envers Moïse et envers Dieu. » Ils amatèrent le peuple, les anciens et les spécialistes de la loi, puis ils se jetèrent sur lui, l'arrêtèrent et l'emmenèrent au Sanhédrin. Ils présentèrent de faux témoins qui dirent « Cet homme ne cesse de proférer des paroles blasphématoires contre le lieu saint et contre la loi. Nous l'avons entendu dire que Jésus, ce Nazaréen, détruira ce lieu et changera les coutumes que Moïse nous a transmises. » Tous ceux qui siégeaient au Sanhédrin avaient le regard fixé sur Étienne. Ils virent que son visage était comme celui d'un ange.
好，我们来看啊，那 Etienne 呢，就是我们刚才讲这个所有执事里面的这个头啊，他的名字 plein de foi et de puissance 啊，那他是被这个信心所充满的，并且也被这个大能、神的大能、圣灵的大能所充满啊，他就有这个大有能力，并且大有信心。accomplissait des prodiges et des grands signes miraculeux 啊，那他就完成了很多这个神迹奇事啊，受到这个圣灵的带领。accomplir 是完成的意思 ，prodige 是一种奇事啊 ，grand signe miraculeux 大的神迹啊，很多神迹。parmi le peuple 在这个民众当中。Quelques membres de la synagogue, appelée synagogue des affranchis, des Cyréniens, des Alexandrins et des Juifs de Cilicie et d'Asie se mirent à discuter avec lui 啊。那这个时候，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很多这个其他教派的这些人啊，他们就不开心啊，看见很多人都信了这个耶稣了啊，跟了这个耶稣的这个徒弟们啊，加入了耶稣派，对吧？然后这些人就来跟他讨论，说是讨论，实际上就是辩论啊。我们来看一下 ，discuter 讲的是这个讨论。Quelques membres de la synagogue appelée synagogue des affranchis 讲的是其中有一个叫做这个被自由化了的人的这个会堂啊，他们这样的一个这个犹太会堂的这个人员啊成员来找这个Etienne来辩论啊。那 quelques membres 啊几个成员的意思 ，synagogue 讲的是这个犹太教的会堂啊，他们有很多不同的这个会堂，就像我们今天有很多不同的这个教堂一样啊。那个教堂或者是那个会堂叫什么名字 ？Appelée synagogue des affranchis。那 affranchis 在法语里面特指的是在罗马帝国的时候曾经做过奴隶的人，后来他们的奴隶主啊，把他们这个身份给这个变回了自由人，这样的人叫做 affranchis。实际上有点像中国古代的，就是那种奴仆啊。后来这个卖身契呢，就这个被这个主人给摧毁了啊，就是说你现在可以自由了这个意思。所以那些人叫做阿方系啊，曾经做过奴隶的，现在是成为自由人的啊。那他们这个一些人组成了一个这个犹太人的这个会堂啊。那里面有一些人呢，特别喜欢跟Etienne呢这个。跟随耶稣的人所辩论啊，还有一些什么呢？对西黑念啊，西黑念的话，他们这个属于就是北非的一些犹太人啊，他们也有自己的这个教派。现在的话应该是在利比亚的这个国家里面了啊，当时的话都是罗马帝国的啊。Les Alexandrins 啊 ，Alexandrins 讲的是这个埃及的，也是北非的这些犹太人。Et des Juifs de Sicile。的西里西 A 大 G 啊，那这边的西里西和阿 G 当时也都是这个罗马的地区啊。阿 G 我们知道今天那个亚洲叫阿 G， 当时指的是罗马的亚洲部分啊，那就是今天的这个西亚，尤其是土耳其这个地方。西里西呢，当时是希腊文化的，今天呢也在土耳其里面了啊。因为这个后来我们如果了解一下历史的话，这个东西罗马分开之后，那东罗马很大的这个领土后来落入了这个土耳其人的手里啊，就是伊斯兰的这个势力手里。但是当时还没有这个这回事啊，当时整个罗马还没有分裂。西里西 A 大 G 这讲的是这个西亚这边的啊，那个前面的西黑年还有 Alexandrins 讲的是这个北非这边的啊，还有一些呢是这个罗马帝国其他地方的啊，可能这个在这个欧洲那部分的，都有啊这些不同地方的这个不同教派的犹太人想要质疑这个跟随耶稣的这些犹太人。那 se mirent à discuter avec lui 啊，那他们啊 se mettre 的这边的变位啊，来怎么样呢？来做什么呢？就是跟他讨论啊，实际上就是跟他辩论。Mais il ne pouvait pas résister à la sagesse et à l'esprit qui inspirait ses paroles 但是他们没有办法抵挡这个Etienne的他所说的这个话语。为什么这边说 la sagesse et l'esprit qui inspirait ses paroles 啊？因为他的话语是有圣灵啊，大写的这个的灵，当然是讲的这个圣灵啊，还有这个智慧啊，给予他这个所有的话语这些灵感啊 ，inspire 是灵感的意思啊，所以 il ne pouvait pas 他们不能啊 pouvoir 的变位 résister 是阻挡啊，或者是抵挡。à la sagesse 讲的这个智慧 l'esprit 啊，还有这个圣灵啊，他们没有办法抵挡这个智慧和这个圣灵 qui inspire ses paroles 啊，就是给予了他的话语这些灵感，给予 Etienne 的他讲的这些话语的灵感啊，实际上他传的就是福音嘛，所以这福音里面有这个圣灵的这个大能啊。
那怎么样呢 ？Alors ils soutenirent les hommes qui dirent 然后那这些人既然辩论辩不过这个一切呢，他们就处一些阴招他们就收买了一些人贿赂了一些人。那苏德业实际上意思就是说去用钱买一些人，让他们做事情les hommes一些人 qui dirent 那就是让这些被收买的人说说什么呢？我们来看 Nous l'avons entendu proférer des paroles blasphématoire envers Moïse et envers Dieu 让这些人说，给这些人钱，让这些人说我们听见这个他说了这个亵渎的话主要是这个亵渎了摩西也亵渎了神。Nous l'avons entendu 意思说我们听见了他，这儿的 elle 是这个代词，代替的是一件的 entendu 是 entendre 听见的变位。proférer des paroles proférer 是这个大声宣讲的意思 des paroles 话语 blasphématoire 亵渎的envers Moïse 就是针对摩西 et envers Dieu 还针对神。Ils amatèrent le peuple, les anciens et les spécialistes de la loi, puis se jetèrent sur lui, l'arrêtèrent et l'amenèrent au Sanhédrin 那 il 讲的是这些人包括就是一直辩论赢不了的人，还有这个他们所雇佣的这些人怎么样呢 ？amatère 的变位就聚集了 le peuple 很多这个民众。les anciens还有犹太人，这个犹太教会很多这个长老就是当时的应该是撒都该人或者是法利赛人。都是这个不同的教派就是犹太人不同教派 les spécialistes de la loi 还有这个教法的专家们这些人当时也是给这个犹太教的这个神职职位里面工作的 puis se jeter sur lui 他们就扑上去向他扑上去的意思。jeter 有扔的意思，在这儿是扑的意思。sur lui 那 lui 讲的是一件的就是这个他们扑到他身上，然后再把他抓住 et l'amener au Sanhédrin 把他带到了这个当时的犹太人的法庭前面这个法庭实际上中文翻译成公会因为当时真正的法庭是罗马的法庭那犹太人的这个宗教小法庭是叫 Sanhédrin 所以说他这个名字跟这个罗马人那个有一个区分。Ils présentèrent de faux témoins 那他们就叫出或者是这个介绍了或者让这些人站这些人站在这个法庭里站在法庭前面 de faux témoins 就是那些假证人刚才我们说他买了一些人嘛做假证这是假证人 faux témoins 假的证人。qui dirent 那这些假证人就说什么呢？还是上面那套cet homme ne cesse de proférer des paroles blasphématoires contre le Dieu saint et contre la loi 说这个人就一见的 ne cesse de proférer des paroles 他不停的在讲一些话语是怎样呢 blasphématoire 是亵渎的。contre le lieu saint 是针对我们的圣殿这个 lieu 讲的是这个地方但是 lieu saint 一般我们今天就知道讲的是耶路撒冷，或者是特指在犹太人当时的这个文化里面是讲这个耶路撒冷的圣殿contre le lieu saint 就是说针对我们的圣殿或者针对我们的圣城contre la loi 还针对这个我们的教法这个人都是亵渎的。Nous avons entendu dire que Jésus ce Nazaréen détruira ce lieu et changera les coutumes que Moïse nous a transmises 他们继续做假见证我们听见他说耶稣ce Nazaréen 这个拿撒勒人détruira ce lieu会这个摧毁这个地方但是他们摧毁圣殿或者摧毁耶路撒冷。这是从哪儿来的呢？这个是实际上耶稣曾经预言耶路撒冷还有圣殿将要被毁但是当然了，他们在这儿就完全把这个意思给曲解了他们曲解为这个耶稣或者是耶稣的徒弟们会把这个圣殿和这个耶路撒冷和摧毁但是这个耶稣可没说，耶稣只是说他会被摧毁是讲的这样的一个预言。耶稣讲那个预言的意思是呼召他们赶快悔改在这个耶稣里面还能得救，否则光靠这个世俗的这个权力勾心斗角是赢不了的，反而这个会被摧毁后来在公元70年，确实耶路撒冷和圣殿都被摧毁了，但是是由罗马人摧毁的这个最后这个整个圣殿真的就剩下一面墙，甚至是一点没剩就在今天那个哭墙实际上是有争议的。有些人认为是以前那圣殿还剩了一面墙，现在是哭墙，但有些人认为当时的圣殿
不是在今天这个圣殿山上，是在另外一个山上。所以说今天那个哭墙很有可能是这个当时的耶路撒冷的古城一部分还剩一面墙啊，当成了今天的这个圣殿的哭墙啊。这个反正是有争议的啊，今天这个考古方面也是如此。但是耶稣说的这个预言真的就是发生了啊，并且是离这个当时我们看的这个事件并不是很远啊，就是在那一个世纪发生的事情。发生的时候应该使徒约翰还在世啊，就是他比较年老的时候。dit Rasselur et changera les coutumes comme il a，他们还指着什么？指着是那个耶稣啊，会要改变摩西啊留下来的这些习俗啊。changera是将要改变的意思 ，coutume 是习俗，可 Moïse 摩西 nous a transmis 传给我们的啊，摩西曾经传给我们这些习俗呢啊，他们说耶稣要把他们都改了啊。这儿当然是来自于这个耶稣曾经说过啊，这个实际上是在旧约里面有很多先知都说过，当弥赛亚再来啊，会有这个新的这个东西，对吧？当然耶稣他所说的并不是反对摩西的律法，而是说在耶稣里面一切的这些律法都被怎么样？像我们刚才说 accompli 啊，都被完成了。那耶稣呢上十字架，实际上为我们已经赎罪了啊。那我们一切在律法上的缺失啊，在神面前不达标这种就我们讲的配饰，在耶稣里面都通过他为我们给赎回来了啊，就是我们欠的债都被他所交上了啊，所以他不是说这个要摧毁摩西的律法，而是他使得摩西的律法已经得满足了啊，就是说跟着摩西的律法，我们是欠着神的债，对吧？那这个债现在耶稣已经还上了啊，不是要摧毁它，而是要把它已经完成了。当然，这些人他们就是完全是要抹黑这个以前的和那个耶稣嘛，所以他们是这么说。圣哲阿里库钦跟摩伊斯努在 transmit 啊，他们就是说是耶稣打算改变摩西的这个律法啊，要摧毁这个耶路撒冷和这个圣殿。Tous ceux qui siégeaient au Sanhédrin avaient les regards fixés sur Étienne 啊，那所有当时坐在这个法庭里面的人啊，都定睛看Étienne的这个人啊。当然，他们听见了这么多这个假证人啊，然后这个就是肯定所有的注意中心都是 Étienne的这个当时教会的执事。tous ceux 啊，所有那些人 qui siégeaient 啊 siéger 的变位啊 siéger 就是说有一个座位啊，坐在那儿的意思。当然在这儿应该特指是在这个法庭有一席之位的这些人啊。au Sanhédrin 在这个法庭里 avec les regards 啊，他们的这个注视啊，这个眼睛的这个观看的注视 fixé sur Étienne fixé 是吧？定住啊，就是定睛来看。sur Étienne 啊，看这个 Étienne 的这个人，然后怎么样呢 ？Il virent que son visage était comme celui d'un ange 啊，他们看见他的脸，Étienne 的脸像是天使一样啊，这个很有意思啊，就是在这个所有的假证当中，Étienne站在法庭的前面，但是他们定睛看他的时候，他的脸反而是像天使一样啊。实际上，这个让我们有点想到，就是耶稣当时受审的时候啊，是吧？他也是站在这个法庭当中，有一大堆的那个假证人啊，就是各种诬陷他啊，也是说他说了亵渎的话啊。但是他们定睛去看耶稣的时候，当时耶稣很多时候是闭言不语的啊，但是却使人就是肃然起敬。Il vire que son visage， 这边是那个 voir 的变位，看的意思。son visage 他的脸啊，看到这个一见的他的脸 était comme celui d'un ange 啊，这边是 être 的变位 comme 是像 celui d'un ange 就是像一个天使的脸啊，这边celui是代词啊，是这个 visage 的代词 son visage était comme celui d'un ange 像一个天使一般啊。当然这个的话对于那些想抹黑的他的人就是更生气了，对吧？那对于那些实际上内心有一点松动，在这个民众当中，甚至是在这些神职人员当中，认为耶稣是不是真的是弥赛亚的人，他们看见这一幕，可能他们就信了。但是另外一些人反而是更生气了啊。所以说我们下周的时候会看这个事件的后续，在第7章里面。好的，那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有问题的朋友们可以一会儿在 Zoom 里面提问，其他朋友们我们就可以下课了啊。然后我们可能之后的周1、周2都是咱们的圣经班，只有周3是读炮班。好的，那谢谢大家，今天到这里我也停止咱们的